怎么有一盒在这儿？秦律师，秦律师，我刚见到陶俊辉了。要，当然要。服务员，再来一瓶皇家礼炮。等会儿，一瓶哪够？2瓶。走。酒店房间这么大，你还睡车里，你可真绅士。我怕打扰你。你打呼啊？没事，我这个人睡得可沉了，10级地震都吵不醒我。看得出来。去哪儿？回家，安全带。我有急事要先赶回去。那边有漱口水还有湿纸巾，你凑合一下吧。昨天我上楼路上看到陶俊辉了。不好意思啊。没事，你碰到陶俊辉了？你们说什么了？没说什么让人起疑的吧？一般都是他在说，我在听。他说什么了？我感觉出来，这个陶俊辉还是很在意你的结婚的，而且我感觉到，他其实还挺关心你的。他说的话没有人会信的，不用理他。
确定庞定方住这儿吗？确定啊，我办事你还不清楚吗？没人呢。哎哥，没人啊？合着这人昨天晚上就没在这儿住，狡兔三窟，虚晃一枪啊！庞定方的手机已经关机了。那怎么办啊？哎，你说是不是他发现什么了，提前跑路了呀？走。我现在最好奇的就是陶俊辉为什么会去这次的宴会。他这个人最不爱没有意义的社交，肯定是这里有他在乎的人或者在乎的事情。有这么好看吗？我总觉得这个洛雨玉兰有点问题。有什么问题啊？哎，我还没问过你呢，你以前干什么的？梅梅，我马上到，还有1个小时，你稍微等我一下。没事儿，你别着急，慢慢开，注意安全。我现在去杀个人，1个小时之后你刚好来收拾。嗯，就这么定。他什么杀个人？秦律师，这是民事律师，你接刑事案件啊？报警吧！报警吧！报警吧！好报警！所以呢，事关重大，你就不要再问了，免得连累上你。放心吧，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不行，我不放心，慢点开，慢点！我要回家！我要回家！你看我就说吧，能平安把你送回来。你怎么了？哎。